无肉令人瘦，无竹令人俗。千年前，苏轼对生活发出的感慨。千年后，这种有肉又有笋，美好又雅致的生活，被杭州人绘制成一碗面。这一碗片儿川中饱含的，正是杭州兼收并蓄、融会创新的气质。片儿川就像一次私人定制。先放上一个汤面，一个白菜，牛肉两个半块，少不了就少这里。太正常甜。那虾包菜有的，虾包菜你要半串还是汤面？不同于几碗面同时下锅浇头提前做好的流量型汤面，片儿川讲究的是一碗一烧。79号在哪里？76。石方从安徽来到杭州这个中国最大的网红聚集地，打造自己的汉服品牌。在他看来，一件汉服也像一碗片儿川，既独一无二，又融入日常。我认识汉服有年的样子吧。以前穿汉服的话，我们可能是很注重形制，很注重复原。这两年的话，汉服在生活中的话越来越日常了，我穿出去的话大家并不会觉得很奇怪，我觉得这种的话就是一种融入。白天的文艺浪漫，夜晚的创新活力，科技携手古典的杭州不断汇聚新的能量，吸引了像石方这样的新杭州人创业打拼。这个面料我觉得会不会厚一点啊？说真的，我原来完全不会想到自己会从事这一个行业。其实我之前的工作是一名财务人员，是不是跨度很大？在认识汉服的过程中，发现古人的智慧真的是，比如说像我们这款扣子，子母扣，它真的是挺讲究的。新能量不断汇聚杭州，也督促小辫子这样的本土老板持续创新。面店刚开，有一帮建筑工人到这来吃腰花面，当时呢真的不会处理腰花，炒的时候自己也没什么感觉，就烧给他吃了。到那个客人跑进来跟我说，他说老板这个腰花是臭的。哎呀，我老婆就跑过去了，腰花嘛就是这样的味道了，腰花不臭嘛怎么叫腰花。好了，那个工人也把这碗腰花给吃掉了。是因为这一点我心里被触动了，就是我一定要把腰花烧。18年才对自己的腰花有所满意。客人的要求也很高，必须要看见活的食材。你只有跟着客人的口味去走这一步，每一步每一步都是跟着他们的来。一个面店你不可能永远不推新，但是推新的同时你不可能把所谓老的东西又扔掉。进来的年轻人比较多，他是东也吃西也吃，各家在品尝。按照年轻人那个口味，我们已经往他们这个方向发展。
我虾爆鳝的那个拌的拌川来一个哈。拌川啊。然后那个片耳川来一份哈。片耳川一个。吃片耳川的时候是刚来杭州的时候，是我同学带我去吃的。第一次吃的特别喜欢，不得不说这个汤真的特别特别的赞。吃这种汤面一定是要带着汤的，我跟你说。牛大骨敲断以后，24小时不停的在那熬，哎，一天基本上三锅高汤吧。它可以加很多浇头，很多种东西，特别满足，很有幸福感。我的面原来是很单调的，然后形成现在这个规模，是用9年时间在累积的。哪怕出去玩都会转到别人面店啊，去看看人家这个浇头怎么做。这是黄鳝片，然后它里面是那个河虾，很新鲜，个头还特别大。虾爆鳝的拌川，所谓的拌川就是片耳川的干拌版，更适合搭配浇头。十方就在这一干一汤中寻到了杭州节奏。小辫子每天只做早午两餐，下午3点准时闭店。用他的话说，生意不能都让自己做了。离开火热的灶台，吃上一碗亲手做的片耳川，享受一个惬意的下午，也是一种杭州节奏。这就是正确的打开方式。一碗拌川，一碗片耳川，两川汇流，映射着杭州的古与今。公元1138年，南宋时期定都杭州，使得北宋诗词率性中多了一份南方的曲折细腻，更将北方的面食带入南方。中国南北的文化饮食在800多年前的杭州开始融合。它这个平面，就是整个这个二维平面，它是一个富阳的地图。哦。对，它映射了一个地理的关系。然后你本来把应该用来做就是 X 轴 Y 轴的东西用来做时间了。对，然后包括 X 轴也是一条时间轴，其实。后面这个窗子又是像一个画幅一样。对啊。然后现在就能看到富春山的山色。就是一个古今对照的关系。就我叫青山，我在一家跟人工智能相关的公司，然后我们主要是处理一些大数据啊，还有人工智能算法相关的业务。一种数据的表达形式。我自己和诸葛从事的业务就是做一些数字化的博物馆，比如说这个富春山居的数字文化体验馆。就你看过那个哆啦 A 梦没有？任意门到了现实中了吗？你可以打开看一下。哦，龙门古镇。对面这种的方式就是让诗人自己讲自己的故事，然后当你进到拍摄区域的时候，它真的就出来了，给你想要切磋切磋。青山与诸葛每天想的就是如何将传统文化与当代科技相融合，让现代人可以通过互动与可视手段感受到传统文化的魅力。古代是有一条唐诗之路，很多诗人游历在这个地方，
他们留下了很多无形的诗歌，但是是藏在这些有形的山水之间。我们觉得传统的博物馆已经没有办法能把它诗中蕴藏的一些感情表达出来，但是数字化是可以作为一种赋能的手段，然后让这些诗歌和人重新产生连接。哎，吃个面，吃个面，开心一下吧。好的。坐吧，坐吧。杭州的百年老店，来，我们点个菜。那我吃一碗平阳川，你可以加猪肝啊、腰花呀。会要猪肝吗？好。它会直接浇在里面吗？它会有个小碗，然后你加进去，对。杭州都是这么吃的。好，下单了。先吃吧。在老字号奎元馆内藏着一家片儿川博物馆，这里有它历史的照片。将一碗片儿川的前世今生做成可视化的展览，青山和诸葛期望在这里得到启发。一碗虾爆鳝倾倒无数客，你看这么可怜的穷酸秀才，给他一碗面，那秀才又来了，然后给他提名了奎元馆。这就是我追求的可视化的极致。故事用一种物理的表现方式。先把浇头浇进来，可以吃了。你看，这就是片儿，这是笋片儿，笋就是片儿。哦，那种鲜地儿就又被提了一层。对，猪肝在我舌头里搅拌的那种感觉，那种热汤滋的你每一根毛孔都打开，把那个热气散发出去的感觉，他们是真实的。你觉得在面馆吃面感觉有什么不一样？有很多来杭州旅游的人都说杭州是个慢生活的城市，但其实我们在公司也是完全感受不到这个慢生活的，这是一种享受当下的感觉。就人也像面一样，在面汤里舒展起来了。一些更细小的味道，就好像一个江河向你奔来一样。我们任何人都应该不会拒绝这碗面的。再来个树枝凉面。好，树枝凉面。我可以把这些全做成树枝可视化。你要做成色香味俱全的可视化。很好吃。在杭州，百年老店点缀在古迹之间，传承着一座城市的底蕴。而开在小河边上的无名面馆，刚刚开始自己的传承之路。作为父亲的冯延林，炸了20多年的黄鱼，配上一碗片儿川，酥脆鲜香。他的儿子冯元栋接手之后，却更多考虑的是如何更接近年轻人的口味。我在接替我父亲的这个位置，毕竟他年纪也大了，我感觉我可以把它做得更好，融入一些我自己的想法，增加一些新的品种，毕竟要迎合市场及大众的口味。每当有新汉服定版，石方都会拉着他的模特兼吃面搭档许许一起试穿感受。对很多像他们这样的年轻人来说，在工作与生活之间，一份爱好与追求是缓冲，更是动力。老板，两份片儿川，一份腰花半川，然后加一份那个小黄鱼。哎，好的。这是腰花半川。谢谢。这个应该会好一点吧。
你说他们古时候的人也会这种在这种夜晚出来吃东西吗？我觉得我们现在可能在别人看来就很有这种感觉，看路边有没有路过，可被别人看见可能会被吓着，直接穿越过来的吓死。是的，但其实还好，我感觉杭州这边包容性挺强的。嗯，就感觉就是穿这样的衣服在路上，大家不会用奇怪的眼光去看你。这个笋很好吃啊，是吧？嗯，感觉很鲜。哎，我记得你刚刚说一句话好惨，就是这个星期我不能倒下，工作太多了。是啊，我就能看得见我后面一个月接下去的工作了。我以为我前面几个月刚好忙好了，我想着总应该要好一点的，然后后面就是一种看不到边的工作，好心累啊，忙到病都不敢生啊。我之前来北京的时候我一个人住嘛，然后就只小强在那个洗手台上，然后我当时的想法竟然是算了，让他待着吧，陪陪我挺孤独的。然后我就好心酸啊，好心酸呀、啊、会抱怨吗？对吧，我每天都在抱怨，我天天在抱怨，抱怨完了继续。就是他喝出的人能喝出那种幸福感，就很满足。当我们想去跟古代诗人发生联系的时候，他们并不知道一千年以后的人居然还有人记得他们，然后他们不记得自己随手写的纸钱居然现在还有人在背。如果你从工具的角度上来看的话，科技其实只是人一切功能的延伸，但是我们人最渴望的一个延伸是你思想上的延伸，你存在上的延伸。想给儿子女儿留东西，我想把这个面馆做点小有名气，给下一代做一个好的榜样。无肉令人瘦，无竹令人俗，可使食无肉，不可居无竹。人瘦尚可肥，世俗不可依。苏轼千年前的感慨像是穿过了时空隧道，融汇在这一碗面里，让我们与古人以味相融。我们没有办法真正做到逃离世俗，但是可以在城市中找到一处避难所。哎呀，起风了，今天一起跑个灯塔怎么样？对我来讲，沙茶面精髓就是它的这个汤汁。健身的人群的首选一定会选择龙虾沙茶面，因为它是高蛋白的，它咖喱的那个味道很浓稠，喝下去之后那个口水就疯狂的在分泌了，会想要让人吃更多喝更多，我觉得它的汤特别好喝。我们很喜欢海边和沙滩，在这个空间之下我们可以感觉到很快乐，治愈。我觉得说不同的群体在寻找自己的厦门，